第20首就係箴言18章24節，濫交朋友的自取敗壞，但有一朋友耶穌，他比弟兄更親密。濫交朋友的自取敗壞，但有一朋友耶穌，他比弟兄更親密。第21首提摩太後書4章7、8兩節，美好的仗我已經打過了，當跑的路我已經跑盡了，所信的道我已經守住了，從此以後有公義的冠冕為我存留。第22首詩篇119篇第9節，少年人用什麼潔淨他的行為呢？是要遵行你的話。少年人用什麼潔淨他的行為呢？是要遵行你的話。少年人
23首，詩篇45篇第6、第7兩節。神啊，你的寶座是永永遠遠的，你的國權是正直的，你喜愛公義，你恨惡罪惡，你喜愛公義，你恨惡罪惡，所以神就是你的神，用喜樂油膏你，勝過膏你的同伴。